兄弟啊，你喊谁兄弟啊？你好好看我是谁啊？你小子，我知道。你喊谁小子？我是你爷爷，你好好的看看。咱爷俩的关系不孬不？那还用说啊？那你小子结婚的时候为啥不通知我，不叫我去啊？我结婚的时候你还知不知道在哪喝的？我咋能通知你啊？那你结婚前谁去了？俺爹去了吗？我结婚了还没你爹了，你傻屌！你爹都去了，傻屌！那谁去了？咱家谁也没去啊？哪谁去啊？没有你爹的都谁去啊？那你不说俺奶也没去啊？你奶也不去，我跟谁结婚去啊？你这叫傻屌是吧你？没丢钱你！